村长反映了，说是家里有6个小孩都没户口啊？没有。咋那6个小孩都没户口呢？你敢说不说嘛？咋上不上呢？那个不给他说嘛。为啥不上？你有那个出生证明吗？没有，这还家里掐的啊，全是在家里生的。一家9口6个孩子都没户口，民警怀疑有猫腻上门调查，得知真相后却当场傻眼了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事情发生在山西临汾，当地派出所所长在薛村走访的时候，村长说当地有个棘手的问题，当地有户姓冯的人家，家里6个孩子都没上户口，现在这家人着急办户口，但是村委会没有这个权限，想要咨询一下派出所。听到村长的这句话，所长赵俊华也是愣了一下，他实在想不通，就算是这户人家躲着政策超生，也没必要超生这么多孩子，而且作为家长不给孩子上户口，这也太奇怪了。赵俊华担心这些孩子都是被拐来的，才会没有户口，所以主动提出要去这户人家里看一看，调查一下具体情况。来到冯家的时候，开门的是冯大姐，她看到派出所来人了，也表现得十分紧张，连说话磕磕巴巴，这更是加深了赵所长的怀疑。但是看冯大姐说话的状态，赵所长又感觉她是个老实人，所以主动询问冯大姐家里的情况。冯大姐说家里6个孩子，最大的17岁，最小的才3岁，这么多年一家人全靠丈夫在外面打工维持生活。但是不久前丈夫突然瘫痪了，家里失去了顶梁柱，一下就揭不开锅了。幸好村长说他们家这种情况可以申请贫困补助。冯大姐去申请的时候，村长才发现孩子们都没上户口。村长说只有给孩子们上了户口，他们一家才符合贫困户的条件，才能申请补贴。这时候冯大姐才着急起来，想要去村委申请办户口。这之后赵俊华也是感觉很奇怪，既然冯大姐生了这么多孩子，怎么每个小孩都没有户口呢？没有户口，这些小孩之前到底是怎么上学读书的？一家9口6个人都是黑户，民警怀疑有猫腻上门调查，得知真相后却当场傻眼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赵所长去冯大姐家里了解情况，冯大姐也是哭诉说自己不是故意不给孩子上户口，实在是因为家里没钱给孩子上户口。原来冯大姐家里的这6个孩子因为没钱，所以才怀孕期间从来没有去产检过，甚至到了该生产的时候，她也因为害怕花钱，直接在家里生产了。而当时给孩子上户口，不仅需要父母的结婚证，还需要医院的出生证明。冯大姐不知道，就算她在家里生了孩子，也是可以去医院申请出生证明的，所以当年就直接耽误了。等到冯大姐后来想要给孩子上户口的时候，孩子都逐渐长大了，她也就搁置了这个事情。后来她又生了几个孩子，都是在家里出生的，也就没有再考虑过上户口的事情了。至于孩子上小学和中学，因为早些年管理并不严格，孩子虽然没有拿户口本，但是依旧可以办理户籍，加上村里小学并不是特别正规，孩子就这样上学读书了。如今丈夫瘫痪了，家里失去了生活来源，但是家里还有这么多孩子，冯大姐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，村里人跟她说可以去申请贫困补贴。冯大姐来到村委询问后，才知道想要申请这个补贴，必须给孩子上户口。而村长也没想到，在村里生活这么多年的冯大姐居然没有给孩子上户口，这一下就成为棘手的难题。赵所长这时候也给冯大姐想了个办法。虽然冯大姐孩子们没有户口，但是只要做了亲子鉴定，能够证明孩子们是冯大姐的丈夫的，就可以为孩子们申请村里的户口，这样冯大姐就能领补贴了。没想到冯大姐支支吾吾说了另外一个秘密，说是家里有6个小孩都没户口啊？没有。咋那6个小孩都没户口呢？你敢说不说嘛？咋上不上呢？那个不给他说嘛。一家6个人都是黑户，民警怀疑有猫腻上门调查，得知真相后却当场傻眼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在知道冯大姐6个孩子居然都是在家里自己生的，没有医院的出生证明，所以没办法给孩子上户口后，赵所长也是很快想到了方法。他说只要给孩子们做亲子鉴定，证明孩子是冯大姐和冯大哥的，也能顺利帮孩子们办下户口。
这时候冯大姐支支吾吾地表示，自己的大妞没办法做亲子鉴定，因为前2个孩子不是冯大哥的。当年冯大姐和第1任丈夫在一起的时候，生了4个孩子，但是前夫对她很不好，冯大姐就和前夫分开了，带走了2个女儿。后来遇到了冯大哥，才算是生活稳定下来。但是当初孩子都没有户口，如今她又带着孩子嫁了过来，更是不好给孩子们办户口。后来她给冯大哥生下了4个孩子，这4个孩子可以做亲子鉴定，但是老大和老二又不是冯大哥亲生的，该怎么做亲子鉴定？赵所长急忙给冯大姐科普，跟她说，只要孩子是她亲生的，也是可以做亲子鉴定上户口的。但是更棘手的问题出现了，虽然现在我国的亲子鉴定技术发展很快，但是做亲子鉴定也是要钱的。冯大姐这一家6口的亲子鉴定费用一共要8000块，对于80块都掏不出来的一家人来说，这笔钱实在是超支了。最终在赵所长的补贴下，冯大姐和几个孩子终于去派出所采血做了亲子鉴定。赵所长还担心冯大姐说谎，在拿到孩子的血样后，专门输入 DNA 打拐系统中，确定没有匹配的家长后，才算是真正放心下来。在几个月之后，鉴定结果出来了，这6个孩子确实都是冯大姐亲生的。这下孩子们终于可以顺利办理户口了。冯大姐的家里不仅可以领取贫困补贴了，2个大一点的女儿想要去外地打工，也终于可以办理身份证了。冯大姐一家对赵所长可是感激不尽，甚至还让女儿认了赵俊华当干爹。眼看户口的问题解决之后，冯大姐一家的生活也会越来越好。